咱不光得借定海神针，借完了以后，你得给我来件衣服穿吧。什么藕丝不云里啊？就是能抢。我发现四海龙王发现这黑社会惹不过。强化。沙包那么大。哇，对啊，帅了！那个，一金箍棒。来，今天咱们再来玩一个啊，又一个新玩具。唰一下，它这个爆出来的光线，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有限公司，这个是正式授权的，而且这里还有一个猴头的镭射金标，跟 TFC 的这一款东风大滚雷合作的这么一款美猴王的配色，大闹天宫东风大圣。哎呀呵，这个这个 SSR 欧皇传说。其实他拍官图的时候，我更喜欢这张图啊。下方这里弄着一个大火箭，踩着。你本身说你踩着筋斗云，踩着金箍棒，这个直接踩一东风大火箭，哇，牛皮！不过这一回呢，它这里边没有带说明书，而是直接给你带了一个二维码的纸。就是里边有演示的变形，还有组装的模式。不过这个是一个重图嘛，之前咱们也玩过东风柱子，还有玩过它原先最早出的那个滚雷柱子，所以说没什么问题。这些东西啊，基本上是之前东风柱子的这个标配的，然后这些袋子里装的就是这一套东风大圣的一个专门的新做的配件了。这是原版的那颗头。大圣的毛毛版，然后是大圣那个紫金冠头上那两个雉鸡翎子。来吧，咱们把这些东西都组装一下吧。先把这大火箭扣上，这个分量，哦耶！而且这个上边还专门印着那个老版动画《大闹天宫》的那个美猴王，下边这里是祥云筋斗云吧。这边也有金色烫金的花纹啊，很漂亮，基本上就回归了它本身的那个特别巨大的这个正义啊。这个形态基本上就有了，身上的这些细节的这些小泡什么的还是挺多的，这些地方也能打开，可以翻起来，能转。而且这回的这个猴王配色，它身上又多做了一些这样的祥云图案，以及这个像是那种龙鳞甲吧，就当时和四海龙王那儿抢来的那套战甲，美猴王的这一套配色吧，红黄的搭配也是很有经典的那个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那个美猴王的那种味道吧。反正咱们在动画片里边看到的美猴王基本都是这个配色啊，一个性感的虎皮裙儿，真重，这玩意儿真重。玩过之前的滚雷也好啦，东风也好啦，都明白 TFC 这一套的这个做工和质感。然后咱们把这个大东风卸下来，左右的卡扣打开，然后这里的滑槽撬出来。本体其实我们现在先把这些东西拆出来，咱们看一个没穿马甲的形态。
这个卡扣膝盖这里打开，打开，然后这个关节往下撇一撇，齿轮关节，这两个黑色的扣子，这个地方摇一下，插得很紧。扣开，然后车头再往下变成这个弯弯的拱桥形状，然后推一下旁边。前边这个扣叉下方这里有一个扣插得很紧，拉出来，把这一节也拿开。再然后咱们把腿甲上边的这里拆开，这里的滑槽先把这个拔下来，放到一边。葱花之根，好，腿打开，然后这两块腿甲咱们卸下来，膝盖这里先撬开啊，下方这里有一个卡扣，好了，现在我们就全解放开来了。然后在目前的这个情况下呢，这个车现在看起来后边空不拉几的，本身其实还有一段的变形。腿先撸直，把这打开，先把这个盖板掀开，然后听听这齿轮，把这一节 Z 字折叠缩短它，这是回归原来的那个车长度的，就是在车的形态下没穿马甲儿。就是这样的一个车头了。接着咱们直接把这一块变形出来，看看这回这猴咋样。腿就还它是什么 Z 字折叠啊，我超喜欢听这卡扣的咯嘣咯嘣的声音，还有就是这齿轮关节嘎巴嘎巴的声音，脆声悦耳。对准了这个洞，把卡扣扣过来，脚后跟、前脚尖儿，好长时间没变了。哎，对，应该先把这一块敲起来，车头这里往松来一点。我记得这块变形有不少的 Z 字折叠，车窗这里敲开一个插合的小扣子。扣光起开，哦，这里还有一个透明件的雷达，把它收回去，盖起来。哎，从这儿就能看到大圣的那颗头了。对，好，拆松，把这一块翻折开。哇，这颗头雕真好看，我挺喜欢这头雕的。接着我们把腰原先是这样的，我们把这个轮子往上翘一点，把这个轴折上去，往上提一档。这里的 Z 字折叠是贴合，然后把这个卡扣扣上。接着下方腰夹这里，两个轮子背到后边去，又一个 Z 字折叠放下来。这里的前副夹跟这个卡扣对叠，然后再打开这一个双关节，把这个倒三角的腹肌炸开，这里对准卡槽，后方这里对准卡槽，这一块有一个黑色的杆子先密合好，这里插进去。然后再顺着前方，好，挂上了。腰部扭个180度，扭正。猴王的头放好了，背后这里让开，把这两个小扣子扣上。这个前脸这里，这个是个替换夹。拉到头了这边，手翻出来，
这齿轮关节。我觉得这猴头不对啊，把这个先卸掉吧。这个上面是有紫金冠的，就是现在没穿马甲之前，看看没插好滑道。好。没穿马甲以前吧，方寸山菩提老祖那边学艺归来的那个野猴子的状态，应该是这样。这头雕真好看，我拉近点。头雕的这个脸庞刻画有那个猢狲的样子了，但是是一个机械猢狲。眼睛这个透光性特别好，如果说你稍微低着点，把上面的灯光跟这个眼睛的边框这里翻过来的那种亮光的话，你会觉得他甚至把火眼金睛的那个闪光感做了出来。这猴子的脸做的真好看，很不错。以现在的审美看，这种机械猴子，如果说现在再翻拍一个就是重制版的《大话西游》，弄一个这样的机械猴子脸也挺好看的。自然嘛，我们可以把这个形态称之为美猴王形态，就是猴子学成归来以后回山了，跟着他们那山上那小伙伴们，什么赤尻马猴了，就这些啊，占山为王的时候，这个形态就刚学艺归来。我们还没去东海龙王那边借金箍棒了，只是一个野猴子，没穿衣服。对，孙悟空大战变形金刚。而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去东海龙宫了。去东海龙宫干点啥呢？咱不光得借定水神针，借完了以后你得给我拿件衣服穿吧。什么藕丝不云履啊，这个就是能抢。发现四海龙王发现这黑社会惹不过，情话。沙包那么大。哇，帅了！这个如意金箍棒，好，东风大圣完全的形态就变形完成了。现在嘛，我们把这身所谓的这个东风的马甲啊，也就是大圣身上穿的这个从龙王身上抢来的，四海龙王身上抢来的这一套盔甲都带上了，凤翅紫金冠，锁子黄金甲，藕丝步云履，再加一个如意金箍棒，完全体的齐天大圣的形态，再和刚才咱们玩出来的那个所谓美猴王的形态来对比一下，气势瞬间就不一样了。起码这个头雕哇，真好看。这个图雕是真好看，依旧那个透光透出来那个火眼金睛的感觉也还有，但虽然说跟原先那个美猴王的头盔差不多吧，但细节上边能感觉到这里加了这个紫金冠以后啊，瞬间体真漂亮。而且呢，这个紫金冠你们发现没有，它自带了一个紧箍咒，
所以说啊，这个造型应该不是大闹天宫时候，这个我觉得有点像最后，你也不能说它是斗战胜佛，因为封了斗战胜佛以后，它那个金箍咒就解开了。想想应该是哪一个呢？哎，真假美猴王的时候跟六耳猕猴打的，应该也是这种整盔带甲，就猴子身上所有的装备都装齐了，去跟自己的心魔斗。小的时候爱看三国，是觉得三国热闹，或者说在里边各种英雄啦，各种军师啦，各种他们的这个头头啦，特别的人格魅力的强。但当你长大了以后，你步入社会，你会发现你会越来越爱看《西游记》，而且每一次读《西游记》感觉都是不一样的。所谓的真假美猴王，到头来你乐意信哪个是真的，他都能解释得通。所以这也是吴承恩厉害的地方吧，很微妙，你形容不来这个配色。可能男的对于这个东西感觉差点啊，女孩子们如果对口红色号研究特别深的，对这个颜色就能形容个大概齐了。但你就会感觉这个颜色配得真好，而且它的黄色也不是纯黄，它分了3个色阶。这一块胸甲以及手臂的部分是柠檬黄，胸口这一块是橘黄，2条腿这块是淡黄色，背后这块这个大 X 的造型，这一块这个东风大滚雷这特有的这个感觉吧，还有点像哪个电影来着？我记得应该是《西游伏魔篇》里边，最后孙悟空和红孩儿打的时候，有这么一个螺旋桨的造型。《西游降魔篇》可以说算是周星驰的又一大经典吧，但是伏魔篇是真的烂，没别的，演员一个比一个尬。我最讨厌的几个演员里边都有。其实我挺喜欢彭于晏版的《悟空传》的。说实话，很多人会觉得那部剧没有什么内涵，那部剧只是拍给少女看的一些偶像派的。但其实我觉得拍的还可以，我个人是挺喜欢那个《悟空传》的电影的，还不错。整体来看一下 TFC 的这一套东风大圣，当然，其实这些配件是原先那个擎天柱带的，什么大枪、小滚珠啦。还有后背的另外的一些配套的安插方式，但我觉得这些都是次要的，但都不必要了。同时它也有带原先的那个擎天柱的头雕，如果你不喜欢这个猴头，你也可以换上去。但这一套我相信大家去买这一套东风的大圣，它目的就是为了还原这齐天大圣啊，谁会换擎天柱的头雕呢？是不是？整体来看真好看，真不错，这个底子就很好。东风的擎天柱可以说已经是有口皆碑了吧，很不错的一套玩具，做工也很精良，分量啦、配件啦，甚至互动的玩法，这些想的都很妙，都不错。而这一回换上了这一套金盔金甲的齐天大圣以后，这个感觉又上了一个档次啊，真好看，相当的好，相当的好，这个内心的激动无以复加。这个把我心目中的那个英雄美猴王齐天大圣的形象又重新演绎了一番啊！这种机械感的猴王也挺带感的。我们依旧来拿 MP44 放在旁边做一个比例啊。这套东风大柱的性价比，我觉得在第三方里边也是可以了。虽然看起来它的这个价格比起其他的要贵一点，但是它毕竟个头这么大，而且它身上的配件这么多。我觉得还行我再说一点最操蛋的地方，你再听听这齿轮啊，这叮叮当啷的随便掰，这动静脆不脆？这个我真不敢掰，再掰就碎了，它不是裂的，已经是碎了。